啊，每一位菩萨得好，代表什么？修得了。佛的名号是代表果德，不离开自性。啊，大乘教里面，祖师大德常常教导我们：称性起修。啊，菩萨的名号是称性。在中国佛教啊，中国佛教是大乘，以四大菩萨作为总的代表，这个不能不知道啊。第一位九华山的地藏菩萨，他代表孝亲尊师。第二位普陀山的观世音菩萨，代表大慈大悲，言道守道，救度一切苦难众生呐！啊，慈悲济世啊！第三位五台山的文殊菩萨，代表智慧啊，孝亲尊师，大慈大悲，普度众生，要靠智慧。没有智慧，那就会变质。啊，佛家常讲嘛，慈悲多祸害，方便出下流。啊，那这个本来慈悲方便是度众生的啊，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。为什么慈悲出祸害，方便出下流？没有智慧，要靠智慧啊！啊，普贤，峨眉山的普贤代表真干，用这个话大家容易听得懂啊，不是假的，真的。把孝亲尊师啊，慈悲济世要真正做出来，就不行了。用这四大菩萨表法了啊，朝山朝什么山呢？这四个意思懂得了，真正做到了，就全朝到了。你要不懂，到四山里去拜菩萨，头磕破了也枉然啊，你什么也没得到。这个理要懂，要明白啊！四大菩萨代表修德，释迦牟尼佛代表信德啊！释迦牟尼，你看能忍寂寞的信德啊，能忍是仁慈啊，寂寞是清净的，心地清净。啊，戒重仁慈啊，具体的方法菩萨代表的，这哪来的迷信呢？啊，佛家是破除迷信，哪来的迷信？啊，我们同学在一起学习，真的我们要理解，要明了，要真干啊，把佛教回归到教学那我们就真做了好事了啊，我们对得起释迦牟尼佛啊，对得起历代祖师的沉船。